随着大批装甲车辆过河，乌军对于赫尔松的再次反攻终于来到了最关键的时刻。而面对乌军的猛攻，俄军似乎又有了溃败之势，甚至媒体传言俄军正计划撤离右岸。好家伙，真的就是一退再退呗。接下来跟大兵一起来看一下。在本月15号，乌克兰真理报突然发布消息称，乌总统的办公室主任安德烈·伊尔马克在对外讲话时宣称，乌军已经在第聂伯河东岸占领了一片长约70公里左右、纵深1到3公里的阵地，并借此稳住了脚跟。目前，数千乌军已经在这片狭长地带建立了众多的炮火阵地。同时，伊尔马克还说到，乌克兰勇士们正在一步一步使克里米亚非军事化，距离解放克里米亚，我们已经走完了70%的距离，反攻正在取得关键性的进展。而在此之前，由于乌军长达4个月的大反攻获得的进展都不具备战略意义，乌官员在描述其部队在第聂伯河东岸的活动时，一直保持谨慎态度。直到本月，乌军方发言人才表示，在迫使俄军重新部署方面，东岸取得了不错的结果。与之相比，俄军方在上周虽然表示其部队挫败了乌军在东岸和附近岛屿建立桥头堡的企图，造成了约500名乌军士兵伤亡，但是路透社在核实战场情况后发现，事实上在上周该区域的战斗中，其实俄军不敌乌军炮火的轰炸，损失了约500多名士兵，因此不得已做出了撤退的决定。不得不说，俄军的嘴那是真的硬。目前呢，根据近日的最新战况消息，在第聂伯河东岸克林基区域，乌军依然在扩大进攻范围。根据俄军的战报显示，大批乌军在装甲车的掩护下，从3个方向展开攻势。而俄军由于兵力不足，更多的呢是依靠后方火炮阻挡乌军进攻。同时，在波伊马和皮沙尼夫卡南侧也观察到了乌军正在缓慢进攻。大桥南侧的奥列斯基区域，乌方战报呢还提及到，正在该区域建立8公里的桥头堡，但并未标注具体位置。这次乌军在第聂伯河东岸的进展，对于俄军来说绝对是一次重大的挫败，因为在乌军站稳脚跟后呢，也就意味着其重型坦克装甲部队能够通过浮桥持续过河了，仅需深入赫尔松东岸的俄军阵地。需要注意的是，面对乌军的猛攻，东岸的俄军似乎有了大撤退的迹象了。就在11月14号，俄新社和塔斯社这2家俄罗斯国内媒体突然向外发布警报称，俄军正在计划将部队转移到第聂伯河以东的更有利的位置。此报道一出呢，俄民众都无法理解这些俄军为何不继续驻守原来的驻地，因为那里距离克里米亚半岛西北部不足100公里，是守护克里米亚的西北屏障。因此，这里的俄军一旦撤离，该岛西北部将彻底失去外围防守。届时，一旦乌军炸毁克赤大桥，克里米亚就将失去与俄国内的联系，后果非常严重。而面对自家媒体和民众强烈的质疑，俄国防部呢并没有正面回答，反而是让俄新社和塔斯社撤回了那篇报道，并向观众道歉，甚至还派出御用军事分析家向媒体发表访谈，宣称乌军不具备大规模渡河行动的2栖作战能力。但真实情况显然并非如此。那么俄军是否真的要撤离第聂伯河东岸呢？关于这个问题如果俄军真的要撤，那一定是俄军高层给乌军送上的最好的年终礼物。至于俄军如何向东撤退，大兵呢有着以下的猜测。从俄军在东岸的防御工事中，大家可以看出虽然俄军一开始呢是在东岸修筑防御工事的，但随着今年战争进展的发展，大部分工事被修建在了扎波罗热南线和克里米亚地峡附近，第聂伯河东岸的工事反而较少。这就导致了，如果俄军计划放弃一部分东岸地区，就必须临时修筑后撤的新防线。届时，防御力度不仅要逊色于扎波罗热南线正面，甚至可能比不上已有的第聂伯河东岸防线。虽然说现今的俄军在东岸还有一条现成的防御工事可以用，那就是从原本的第聂伯河水库流向克里米亚半岛的克里米亚运河。但是各位仔细观察就可以发现，该运河呢作为新防线有着几个缺点。其一，该运河将重要的新卡霍夫卡水坝作为主体和电站主体划在了运河西侧，也就是俄军预定的防线之外。
其二呢，该运河将重要的控制节点卡兰恰克划在了运河西侧，同样在俄军预定的防线之外。由于这两处呢都位于运河西岸，也就是说，一旦俄军向东后撤到运河东岸，很快呢，乌军便能在短时间内快速控制这两个据点，借此形成较为坚实的东岸前进基地，继续向东进攻俄军的新防线。如此以来，东撤的俄军虽然远离了赫尔松市区这个乌军的前进大本营，但又要面对新的乌军前进据点，处境不仅没有改善，还更为恶劣了。另外呢，再来看看地形图，可以看出啊，虽然东撤的俄军面对的那一片第聂伯河泛滥区和低地能够让自己站到运河东岸的高地上，但同时呢，也给乌军让出了运河西面的一片高地，使得俄军在新的运河两岸对峙中依然是占不到什么地形优势。因此，综上所述，一旦俄军选择东撤，情况必然会更加恶劣。届时，乌军的重型坦克装甲部队将继续过河，对东岸俄军阵地发起猛攻。再加上赫尔松是连接克里米亚的核心后勤线，距离非常短，非常适合坦克装甲突袭。而且在赫尔松州还有2条高速公路直通克里米亚，所以俄军想要在东岸挡住乌军的坦克装甲集团，目前最好的办法呢，就是跟扎波罗热一样，修建密密麻麻的层层战壕，用壕沟阵、地雷阵挡住乌军。只不过这边需要俄军征召更多的步兵投入到战壕战中。可问题是啊，俄军在乌东区域已经常态化部署了几十万部队了，想要在东岸设置密集防线，至少还要征召10万以上的兵力，这基本是不可能的事情。与之相比，未来在攻破俄军第聂伯河防线后，乌军的目标就很明显了，那就是开辟克里米亚战线，这次逼迫俄军回援。要知道，在近一段时间，俄军发起的冬季攻势中，是计划利用这个冬天强攻阿夫迪夫卡，拔除这个距离顿涅茨克外围只有约3公里的钉子。但是攻打了近1个月，投入了数万兵力，甚至连城区他都没有打进去，就已经伤亡了上万人，并且损失了数百辆装甲车辆。而一旦东岸防线被攻破，俄军在阿夫迪夫卡的攻势也将不得不暂停。简单来说呢，就是这次乌军就是要将俄军拉回南线战线，以围魏救赵的方式削弱或者解除阿夫迪夫卡之围。毕竟相较于攻占阿夫迪夫卡，如果俄军在东岸溃败，克里米亚就将直接面对乌军的威胁。讲到这里，未来乌军在第聂伯河东岸又会如何推进呢？目前根据俄消息人士称，乌军的装甲部队已经开始将车运过第聂伯河了。不过呢，想要达成这一目标啊，乌军还需要在河上架起浮桥，以渡过并提供强大的战斗力量，而这便需要将俄军的阵地进一步推离至河流10公里左右，以此确保任何过河点免受俄军的炮火打击。因此，近几日呢，乌军正在继续向克林基周围推进。据最新消息，目前已经解放了数个村庄，并正在向南部的森林推进，逼近重要的 T2206 高速公路，以此为搭建浮桥创造空间。接下来呢，大兵就推测啊，乌军将围绕高速公路进行推进，而在该区域，从克里米亚向北有2条主要高速公路，分别是 E97 和 T2202，它们呢能连接到与第聂伯河大致平行的 T2206 公路，最终呢变成连接梅里托波尔的 M14 公路。因此，乌军想要达成目标，首先就要控制连接克里米亚和 T2206 的关键路口奥列什基。该城镇呢，不仅是控制 T2206 公路的一个关键交汇处，还能将俄军推离至被摧毁的安东尼夫斯基大桥。如果有一些喘息空间，乌军呢就能在旧浮桥旁边再修建一座浮桥，就像俄军以前做的那样，为其提供一定的保护，免受俄军导弹和火箭的攻击。此外呢，在奥列什基东面，乌军还需要控制 E97 至 T2206 路口。目前呢，乌军已经向克林基以南推进，预计很快就将切断该方向的 T2206。届时，乌军一旦完全控制了这些接入点，克扎奇拉杰里的俄军也将陷入劣势。然后再往东，科尔松卡将在未来几周内更加重要，因为它是乌军首次尝试架桥最有可能的地方。俄军呢显然也意识到这一点了，因此在该区域部署有防御阵地，并在科尔松卡以南部署有第2条防线。
未来如果乌军能够突破科尔松卡以南的单一防线，并且到达 T2206，新卡霍夫卡的俄军就将面临补给线被乌军切断的风险。因此，俄军在意识到这一点后呢，在高 A 高速公路沿线修筑了众多防御工事，用于减缓乌军的前进。那么，乌军能否攻克呢？大兵认为是可以的。而在攻克该区域之后呢，乌军就能从那里沿着 M14高速公路直达梅里托波尔。这条轴线上的防御工事比梅里托波尔北部就要少很多了。不仅如此，除了威胁梅里托波尔，乌军还可能借此收复埃内霍达尔，结束俄军在扎波罗热核电站的固守。毕竟，随着冬天的到来和卡霍夫卡水库的消失，剩余的沼泽地将被冻结，届时也许足够坚硬，能够让更多的乌军部队沿着这个方向过河。根据最新的卫星图像显示，俄军在炸毁卡霍夫卡大坝后，该区域原来的河流已经被填平了多少，这也算是俄军自食恶果吧。另外呢，还有一种可能那就是乌军会继续沿着上面2条主要高速公路向南前往克里米亚。到达克里米亚，切断俄罗斯的路桥克什大桥，届时将标志着乌军对克里米亚围困的开始。要知道，此前俄军炸毁卡霍夫卡大坝时呢，克里米亚已经失去了供水，一旦克什大桥再被摧毁，俄罗斯将无法有效地保障给该区域军队的供应，只能依赖空中供应或者海上供应，而这又会成为乌军导弹和无人机刷战机的目标。总结来说，由于俄军的防守不利，乌军在第聂伯河右岸的进攻可谓是进展迅速，使得俄军不得不开始从其他防线调遣兵力回援，就连对阿夫迪夫卡的进攻都被延缓了。接下来，如果俄军没能抵抗住乌军的猛攻，克里米亚半岛将岌岌可危。对此，各位有什么想说的，欢迎在评论区内留言讨论。如果视频中有出错的地方，也欢迎各位指正。今天的视频到此结束，喜欢的朋友请点赞关注，咱们下期再见。